我给你讲一篇睡前故事吧，把眼睛闭起来，听着故事入睡。北京，今日有雪。晴朗，7年，我拼尽全力从大山走到北京，和你坐在一起喝这杯咖啡，你却嫌它不是手冲的。晴朗没有说话，点了一支烟，看着相恋7年的江雪红着眼睛走进了人潮里。他知道他该说点什么，点上去轻轻抱抱，撒个娇，最后指天发誓痛表一番，也许这个事就能过去了，换来相安无事，风平浪静好几天，再如此的循环。可他也会累，这杯咖啡或许就是压死骆驼的那根稻草。从中午坐到黄昏，晴朗抽了半包的烟，临走的时候端起桌上完全凉掉的咖啡喝了一口，涩，回甘偏酸，不是他喜欢的豆子。烘焙深度与制作流程全不合心意，于是他给江雪发了一个消息：咱们还是算了吧。什么叫算了？是我理解的那个意思吗？是，7年，是我辜负了你，对不起。好，江雪的反应比晴朗想象的轻松，可是他并不轻松，甚至想到人来人往的三里屯，再哭一嗓子。黑幕徐徐的降临，寒风肆虐，一如遇见江雪的那个冬天。她花了7年真心爱过的女孩子，最后也在冬天彻底失去了她。7年前，江雪坐了10多个小时的硬座火车从贵州到北京打工，在三环里某个楼盘做售楼小姐。她一个外乡人，在北京一没朋友，二没关系，业绩连续3个月垫底。每天的夕会都是江雪最头疼的时刻，经理做业绩汇报，末尾要接受惩罚，比如吃苦瓜、蘸芥末或者是下蹲。自从江雪加入之后，这个惩罚就专门是她的。有一天在夕会，又是她做下蹲的时候，一个打扮奢华的中年阿姨带着一个年轻的男孩，指明要从她的手里买房。那个男孩就是晴朗。晴妈来看了几次这个楼盘，想给晴朗买一套，每次来看房都能遇上江雪被惩罚。年纪轻轻的女孩子穿着短裙高跟鞋，在众人不怀好意的目光里受体罚，让阿姨动了恻隐之心，想着找谁都是买，不如让这个年轻的女孩开个单。手续是晴朗自己来办的，这是江雪买的第一套房子，自然是鞍前马后，伺候周到。晴朗是一个吃喝不愁的北京少爷，见她生得漂亮，口齿伶俐，总是逗她。一来二去，两人从工作关系变成了私人关系，谈起了恋爱。同事们都羡慕不已，说江雪卖个房子，把自己卖成了业主。将来等交房一装修，江雪直接住进这3环里的大宅，做少奶奶，还上什么班？把少爷伺候好了，比什么都强。江雪对此不以为然，直接怼回去：我凭什么去占人家这么大一个便宜？业主个鬼！这个时候，售楼部的电视正在播地方新闻。江雪接完客户回来，看见晴朗正坐在电视里侃侃而谈。他都不敢认，平日里那个吊儿郎当的少爷，今天穿着一身板正的西装，头发
也竖起来，带着北京地方特色的儿化音不见踪影，此刻全是字正腔圆的播音腔。晚上两人下班约在破馆子里吃小炒，秦郎还穿着那件西装，看得江雪犯了花痴，忍不住打趣他，看样子改邪归正了。什么是改邪归正？这给江雪问住了。他见惯了秦郎平时像个街溜子一样没有正形的样子，忽然之间回到正常工作状态，严肃起来，反倒让他不太适应了。其实秦郎还真不是街溜子，人家正经中传根正苗红的亲子弟，还没有毕业，也不知是他自己天赋异禀，还是父母能力的超群，总之现在才大4，他就已经在地方台露脸，前途不可限量。只不过平时和江雪在一起，多数时候展现都是他玩世不恭的一面。吃完出来，两人遇见北京今年的第一场大雪。秦郎生性浪漫，拿自己的羽绒服裹着江雪，带她去街边堆了一个雪人。来自南方的江雪哪里见过这样的阵仗？他在雪里又滚又爬，团起苹果大的雪球往秦郎的身上扔。等两人玩累了，秦郎提议送他回家。开始江雪有些迟疑，倒不是怕秦郎多走一段路会累，而是他现在住的这个地方实在是见不得人。他租住在离公司只有几百米远的老小区里，一间10平米的地下室，装着他所有的家当。稍后，秦郎一身名牌，站在门口跟微服私访的王爷一样，等着他借光掏钥匙。是他坚持要来的，10平米，月租700的地下室。实话讲，他只是听过，没有见过。这个屋子说家徒四壁有点过分，但也算是干净的。秦郎实在找不到合适的形容词来评价，毕竟此情此景已经超乎了他的认知范围。他都不知道，原来北京这个国际化的大都市真的还有地方没有通暖气。所以江雪出租屋的床上整整齐齐堆着3床被子。暖气都没有，你晚上怎么过？闻言，江雪立刻从床底掏出几个用旧的可乐瓶子，拿给秦郎看。我每天晚上回来就烧热水，把瓶子灌满，塞进被窝，可暖和了。值得庆幸的是，那晚上江雪没再烧水，因为秦郎留了下来，脱了西服衬衣来温暖她，让她第一次觉得北京并不寒冷，反而充满了热情。一夜温暖之后，江雪起床上班，留秦郎一个人在出租屋睡觉。临走前，秦郎在被子里跟他犯嘀咕：你一天起早贪黑的，生活本质根本无法保障。江雪答：少爷，我们这些外来的务工人员没有资格跟您这身在皇城根脚下祖祖辈辈没有出过3环的坐地虎讲品质。狗活着呗，还能死啊？一整天江雪上班都心不在焉，她以为秦郎在出租屋将就一晚上之后会临阵脱逃，但秦郎的做法让她大吃一惊。晚上下班回来，江雪发现自己的出租屋完全变了样。秦郎一整天都没有上班，买了墙纸，给他把整个房子都贴了一遍，还在宜家买了一个简易的衣柜，把他堆在编织口袋里的衣服拿出来一件一件的挂好。地上贴了长绒毛的地毯，上面搁着2双新的拖鞋，
最让人意外的是情郎给屋里添了3个电暖炉。3台电炉子在江雪进家之前全部打开，正散发着迷人的暖气，让江雪第一次赶下班回来脱了外套进屋。她不知道这算不算得上是情郎嘴里所说的生活品质。情郎没有给她答案，可是房东很快给了她答案。江雪拿着这个月700多元的电费账单，第一反应就是关了屋子所有的电烤炉。她1个月如果没有提成，只有1500块的底薪，现在700多元的电费加上700的房租，那她这个月只能喝200开。不过幸好她有男朋友，男朋友给出解决方案时，让她退了小屋，搬到他的房子一起住。情郎自己住着一套家里的老房子，在东直门，几乎是北京的城市中心，也不算太大，才100来平，只有2间卧室。江雪拒绝了，不占人便宜是她的人生信条之一。她现在每天下班都要去书店蹭书学习，准备房产经理人的职业资格考试。书店有暖气和免费的开水，她下班买2个馒头蒸一下总能过去。等证书考下来，她想跳槽去别的公司，底薪高1000块，就能租一个有暖气的房子了。刚搬家第3天下班，张雪在楼道里碰到一脸愤怒的情郎。怎么了？收留我呗。东直门不住了？别说东直门，西直门我都不稀罕。进屋暖过后，情郎大摇大摆地躺在沙发上跟江雪抱怨，北京人说话黏糊，气韵都在嗓子里，骂起人来也好听，听得江雪稀里糊涂的。收留无家可归的情郎。他毕业正式进入本地的电视台，做了新闻频道最年轻的主播。刚播了2个月，他就开始嫌烦，天天穿着板板正正的西装，头发上全是发胶，说错一个字扣200块，哪哪都是条条框框的规矩。少爷受不了，向单位申请，想调到娱乐频道做综艺的主持。那边既不用穿西装，更不怕说错字，还整天乐呵呵地跟大明星玩游戏，完全符合他少爷的秉性。可是电视台又不是坐地户他们家开的，情郎的申请被无情地驳回。一气之下，情郎给台里打了辞职报告。一个正经电视台的出镜新闻主播，刚播2个月就辞职，已经不是一个关乎个人前途的私事，而是有可能会给电视台造成恶劣影响的公共事件。很快东窗事发，秦妈知道原委后，立刻把不孝子扫地出门。不计后果的裸辞，对于吃了上顿没有下顿的北漂江雪来说，简直是天方夜谭。一睁眼，房租、水电就得花钱，1日3餐、交通出行，没有哪一样不靠着那点微薄的薪水。秦郎想也没想就辞了万众瞩目的工作，天天窝在家里打游戏，江雪都不知道该不该劝。少爷，你把工作辞了，你想好接下来要干什么了吗？总要吃饭吧？咋了？怕我没钱花呀？放心，打我住这里的头1天起，咱们屋子的房租、水电、煤气我全包了。江雪沉着脸站起来，义正辞严地反驳，倒把情郎噎得没有词了。他赏钱刚跟房东预交了半年的房租，正准备把单子拿出来给江雪看，可江雪这个反应让他着实没有料到。按理说江雪1个月的底薪不到3000块，
没有业绩，基本属于苟活，连温饱都困难的那一种。现在情郎主动交了半年的房租，他应该高兴，没想到却换来了冷脸。我妈从小就教育我，不占人便宜。这样吧，我一时也拿不出那么多钱，这个房子1个月1500，加上水电煤气就是1600，咱俩一人一半，我每个月给你转900。那咋还多100呢？要是没有你分担房租，我自己一个人还得承担1600呢，那100是感谢费。这个分配方式让江雪觉得很公平，没有任何心理负担，但是却让从小衣食无忧的情郎陷入了焦灼。平生第一次，不是因为工作，更不是因为感情，而是因为那轻飘飘的100块钱，让他彻底失眠。这100块钱像是一块极重的砝码，使得情郎内心的天平彻底地倒向了江雪那一边。一个女孩子不贪图享乐，不留恋金钱，一步一步脚踏实地地靠自己，换谁不喜欢？江雪称它为公平，她用这100块钱在情郎的面前维护他可怜的不值得一提的自尊心。转眼之间踏进了凛冬，树风凛冽，北京城已经冰天雪地。即使是这样的恶劣天气，打工人也没有资格贪恋被窝。闹钟一响，江雪艰难地爬起来。昨晚上又下了雪，咱今天别上班了吧？少爷，我还欠你房租呢。微信响起了提示音，情郎迷迷糊糊翻开了手机，看到这个月的900块合租房款到账。咱俩明算账啊。江雪丢下一句，匆忙出门。情郎起来在窗台目送着他，见他捧着牛奶1步3蹦高的往前走，头发全飞起来刮在了脸上，他又特别吃力的把手从兜里拿出来抹了一把脸。江雪，想冻死怎么着？你羽绒服呢？窗外的温度早已降至零下，江雪早起上班，却只穿着一套春秋的西装西裤配高跟鞋。也不是她喜欢跑步上班，而是这样的天气不跑根本站不住。只不过幸好离得近，出租屋离公司不过几百米，几分钟就能到。情郎在屋里被暖气熏得流汗，他坐不住，去把江雪的衣柜打开来看。其实在打开之前，他就猜到了结果。一个宜家最小尺寸的布衣柜都能装满江雪所有的衣服，但他也不指望这个衣柜里会有需要很大占地面积的厚羽绒服。情郎觉得江雪简直有病，不买羽绒服跑步去上班，要是冻感冒了，是要打针，不又是一笔额外的开销吗？你脑子有坑是不是啊？穿这么一点下楼，冻死你都不多余。情郎举着手机在客厅里走来走去的骂人，从小养尊处优的少爷理解不了怎么有人愿意冻死而舍不得那点衣服钱。他的思维方式是，冻病了打针吃药不是又得花钱，那干嘛不一劳永逸赶紧买件御寒的羽绒服？江雪的做法让他觉得好笑又愚蠢。江雪上班要穿统一的制服，所以衣柜里最得体的也只有那几套公司发放的制服，剩下的不过是2条牛仔裤、几件 T 恤、3两件毛衣以及一件旧棉衣。那件棉衣是10多年前的款式，连袖口都磨破了，向外钻着劣质的丝棉，而且散发着低端工业流水线特有的机油味。这不像是江雪这个年纪会穿的衣服。情郎猜测
这可能是他妈妈的传承，或者是别人送他的旧衣服，又因为太旧了，年轻女孩要面子，不愿意穿着去上班。他也猜到很可能是江雪自己捉襟见肘，腹部演出，所以宁愿受冻也舍不得买件御寒的羽绒衣。江雪在电话那头支支吾吾的不说话，他能讲什么？要用怎样贴切的形容词跟做地户的少爷描述人间的疾苦，才能让他感同身受？挂了电话，还没等情郎回过神，出租屋就迎来了不速之客。这个姑娘跟你以前的女朋友都不太一样，您何出此言？秦妈坐下来，指了指冰箱，笑了一声说：“里面有剩菜，你原来那些女朋友哪个会吃剩菜？可真会过日子。”会过日子是秦妈对于江雪的第一个印象。秦郎不知道是他妈褒义还是贬义，但有一样提醒了他：“您稍坐，我把剩菜倒了去。”在他面前可别说是我提醒的，不然这婆媳矛盾就这么来的。他吃剩菜还有理了，等吃出病来才麻烦。随口一句话却让母子两人都惊了一跳。才多久，连新房都还没有装修好，秦妈就凭借着冰箱里的一盘剩菜开始自称家婆，连秦郎都愣在了当场。秦妈也是经历过大风大浪的人，早年秦郎他爸辞职下海去南方拼搏，留他一人独自成家。后来钱倒是挣回来不少，可人却鲜少露面。秦爸随着下海的浪潮随波逐流，给自己在南方立起炉灶，安了一个家。听说又生了一个孩子，日子过得有模有样。今年夫妻过到半路，除了孩子和钱，竟再无半点瓜葛。新郎放学回家，总见他妈哭，可是哭有什么用呢？南方太远，山遥水阔中间全是天堑，也传不去埋怨。长大一点的情郎也开始谈恋爱，她生得漂亮，身材、长相、家世无一不算上乘。更可贵的是，这样吃喝不愁的坐地户的少爷还天生是个情种。在历任女友那里，都是他拿了好人卡后惨遭抛弃。情郎信誓旦旦地跟他妈妈保证：“您放心，我跟我爹绝对不一样。”成年之后，情郎身边就没缺过人，很多情妈都没有见过，很多他又看不上。他辛苦一辈子，不想儿子再辛苦，也就不要求他攀龙附凤，拼命地往高处走。所以情郎从电视台辞职这件事情，他也不过是气急了骂了他2句。他想有个妥帖的人，给儿子一个安稳平淡的家。秦妈在屋里转了一圈，她也看见了江雪寒酸的衣柜，没有做任何的评价，只是跟情郎感慨：这个女孩子真是不一样，你好好的珍惜。下班有高大帅气的男朋友等，这件事让整个部门都羡慕。更让人羡慕的是，男朋友还给她带了礼物，一件又长又厚，既保暖还轻便的羽绒服。男朋友还体贴，把里面的毛衣、围巾、保暖内衣整了一个全套。好几个名品的衣服袋子搁在公司的前台，上上下下都来打趣江雪。少爷是真的体贴。同事用极其暧昧的语气撞了一下江雪的肩膀，顺便把露在外面的羽绒服的吊牌翻过来给江雪看。这属于一个中高端的国产品牌，真是旺季，到处都是它铺天盖地的广告宣传。同事上周刚去看过，不打折不积分，一件羽绒服大概也要3000块。可能少爷考虑到实用性和江雪的消费习惯问题，
已经选择了他认知范围内最便宜的品牌，但问题在于江雪的底薪到手才2800，也就是说，他迎风冒雪1个月还买不了一件羽绒服。衣服给我退了去。江雪拎着东西出来交割，秦朗不明所以地看着他。他还穿着那套春秋的工作西服，鼻尖冻得通红。秦朗没有跟他理论，自顾自地把衣服从他手里拿出来，给他披在身上。羽绒服里柔软的丝质面料和轻软的鹅绒一贴身，即刻驱走了寒气。哪怕站在雪地里，江雪也感觉一阵暖意从后背渐渐地传来。她贪恋这一刻的温暖，可她的信条是绝不占人便宜，哪怕是男朋友的也不行。再说一遍，衣服给我退了去。江雪往后退了一步，羽绒服落在了地上。她不敢再动，生怕踩脏了衣服，让秦良退不了货。从平摊房租开始，秦郎就觉得这个女孩子正如他妈所说，真的不一样。她处处节俭，买菜的塑料袋舍不得扔，要洗干净晾好做垃圾袋。外出吃饭剩下的饭菜必须打包，她能当第2天的午饭。尽管秦郎无数次地提醒过她，塑料袋有轻微的毒性，不可以重复使用。剩菜放1晚上激发亚硝酸盐，这个玩意致癌，对身体不好。更何况秦郎作为男朋友，他觉得他有义务在能力允许的范围内，可以适当提高一下女朋友的生活水平，至少别让人诟病了。跟他一场还要挨饿受冻，但江雪方方面面都严防死守。出去吃饭，秦郎主动付钱，那下一顿他一定在菜上好之前就提前买单。秦郎平时随手给他买个东西，不出1周指定能收到一件回礼。更别说房租这样的大额开销，江雪更是不愿占人半点的便宜。今天这件羽绒服超过了他消费水平，让他实难承受，所以强烈的要求退货。其实秦郎有些生气，逛了1个下午的商场，款式、价格、御寒程度，方方面面都考虑周到，才下定给他添了件衣服。不但没得个好脸，还在公司门口惨遭退货。冒着热气的心意，一瞬间就被雪水浇灭。要退你去，我不去。秦郎语气不悦，转身就走。江雪眼疾手快地拉住了他。你告诉我，在哪个商场买的，我拿去退，退完我把钱转给你。随便。秦郎挣脱他继续走，想甩掉江雪，没成想他穿着高跟鞋还跑得飞快。你不告诉我，咱俩就过到今天。这话才把秦郎留了下来。平心而论，跟江雪过到现在，抛开外表，他身上那些凛冽的气质的确每时每刻都在吸引着秦郎。但爱也萧何，恨也萧何。除了独特的气质，让秦郎头痛的就是江雪那个随时随地锱铢必较的自尊心。有时江雪执拗的好笑，秦郎恨不得找个会计来算算他们这本恋爱账，可想一想还是算了，毕竟请会计的钱很可能江雪也得跟他均摊。长这么大，少爷头一次拿着衣服去退货。刚才衣服落在雪地里，沾上一些水渍，让表面留下了一点点的痕迹。柜姐以此作为借口，拒绝了江雪退货的要求。秦郎于是顺水推舟，让江雪把衣服拿回去。这点困难就想让我退缩，你且看好。江雪抱着衣服在商场里转了一大圈，最后在洗手间旁边的清洁室跟保洁阿姨借到了吹风。
他蹲在人来人往的洗手间的门口，专心致志地吹衣服。秦郎站在远处，心烦气躁地讲不了话。他就是觉得丢人，一件衣服至于这么认真吗？起来，走。眼看着衣服将要吹干，秦郎再也忍不下去了，走过来拉江雪的胳膊。衣服钱算我借你，你回去还我。姑奶奶，我求求你，别在这里给我丢人行吗？秦郎的声音不算小，惊动了远处的保安过来查看。人快速跑过去，看到一男一女的脸色都不好，气氛很不融洽。这个时候周围已经聚集了不少人，不时有人从江雪身边进出卫生间。大庭广众之下，秦郎更觉得脸都丢到了姥姥家。姑奶奶，我再求求你，咱们不至于为了一件衣服闹成这样，小的送你回家行吗？秦郎走上前，朝江雪微微地鞠了一躬，双手抱拳向他作揖。算我借你的。江雪知道自己服了秦郎的面子，他俩周围人越堆越多，秦郎的脸色越来越沉，他也不敢再坚持了。分期还吧，下个月开始我多给你300块钱。后来这件秦郎眼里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羽绒服成了江雪唯一的体面。又是冬天，江雪从一个几乎天天受罚吃苦瓜的业绩倒数，终于熬成了销售经理，底薪从1500块变成了8000块。他还跟秦郎分担房租，一室一厅一个月6000块，他主动承担了3500。期间他们因为分摊方式吵过无数次架，好几次把秦郎气得半夜跑回了东直门，可是每一次都被秦妈拎着耳朵完璧归赵。秦妈觉得这个姑娘有骨气，这么多年愣是说到做到，不沾人一丝一毫的便宜。现在是秦妈主动提让他们看着办事，真心实意的想把这个外地的姑娘变成坐地户家的小媳妇儿。彼时秦郎跟人合伙的演出公司刚走上正轨，这么多年吵吵闹闹，他无数次的妥协，最后也终于想通了，随他去吧，心里自然同意了秦妈的提议。过年秦郎跟着江雪回南方老家见他母亲，在北京奋斗这么多年的江雪身上竟然还是只有那件3000块钱的羽绒服。江雪的家在贵州山区的一个小镇上，先坐飞机到贵阳，再转火车到六盘水，从六盘水坐大巴车走3个小时的盘山公路才能到县城，最后还得走1个多小时的山路才能到他们镇上。来之前少爷心里有准备了，可是这颠簸了一整天，他从大巴车上下来当场就吐了。吐完他抬眼看见面前的大山，数百公里绵延不绝，看不见边也望不到头，心里就莫名其妙的泛着迟疑。幸好江雪漂亮，南方女子温婉撩人又少见的一身傲骨，让少爷从始至终都沉迷其中。江家妈妈早早的在家门迎客，看见高大帅气一身名牌的秦郎，都紧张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只能不停的拿手搓着身上的围裙。阿姨好，快进来坐。江妈连忙把秦郎让到屋里烤火，秦郎站在堂屋环视一周，贵气逼人的京城少爷手足无措地站在破败的瓦房中间，显得突兀又恍然。贵州山区冬天寒凉，家家户户都在屋里烧火塘，火塘上吊着一个铁锅做饭，一家人吃饭聊天就在这里。你坐那。江雪拍拍秦郎，指了指地上的矮木凳，让秦郎去坐。秦郎这才开始仔细打量生养江雪的家。
屋子老旧，顶上还是时不时会落灰的青瓦，墙面是用石块和粘土混合在一起砌成的，也没有多余的装饰，只有一张严肃的黑白照片。这是我爸爸。在北京，江雪很少提起老家，即使偶尔聊起，也总是说妈妈，讲她如何辛苦，如何节俭，如何的不容易。对于父亲，他几乎只字未提。照片上的人很年轻，从面相看应该跟秦郎现在差不多，不知道是怎么没的，怎么走的。秦郎朝照片鞠了一躬，又摸出3支烟敬上，等一切做完才柔声问江雪：被人打死的。什么？家里穷，他天天走好几个小时的山路，去街上卖菜，换粮油回来给我妈吃。有一天回来的路上，他在肉摊边的地上捡了一块猪肉，家里已经半年没有见过荤腥了，我妈都没有奶水喂我，所以我爸就想把肉拿回家给我妈吃。可刚走没几步，他就被肉摊的老板抓住，说肉是他偷的。肉在他卖菜的背筐里被翻出来，他浑身是嘴都说不清，后来动了手，肉摊老板无意之间用切肉的刀捅到了他的要害。江雪说着说着，眼泛泪花，呜呜地哭了起来。秦郎当着老家人的面，也执意地把他搂进了怀里。要不是他这张照片，我都不记得他长什么样子了。我妈从小就跟我说，我们虽然穷，可是不能占人一丁点的便宜。我们家丢过命，这个教训还不够惨痛吗？这一瞬间，秦郎才明白，跟江雪在一起的这些年来，他的固执和坚守，不占人便宜，一切靠自己，仿佛是他爸爸留给他的唯一的遗产。晚上3个人围着火塘吃腊肉，旁边只有一盘酸菜炒洋芋，这已经是这个农户家庭能拿出最好的待客之道。可秦郎面对一锅黑漆漆的不明物体，仍旧下不去嘴。江雪也知道秦郎吃不惯，他愿意飞越千里，翻山越岭陪他回家一趟，已经足见他在少爷心里的位置。夜里，江妈怕秦郎冷，给他在堂屋的火塘边上铺了床。秦郎合衣躺在坚硬的木板床上，翻来覆去，怎么都睡不着。山间晚上的风格外的凛冽，从土墙的缝隙里钻进来，搅得人不能安枕，让秦郎一个出门至少5星级起步的少爷，彻底丢失了睡眠。可是他的心是满的，那个他喜欢的女孩子，现在与他仅是一墙之隔。而且后半夜，江雪听他睡不着，又出来陪伴他。临时木床横卧不过1米，那晚上却宽得